做音乐来说，我属于可能越来越喜欢喜宴的一个状态，生活也一样。但我们的音乐中也有可能包容的音乐，也希望有新意的音乐，就跟这个城市，我觉得相互紧密的连接在一起了吧。可能我们有野心，想去世界任何地方演出，看世界，然后把自己表达的东西带给世界。法子是自然而然形成的生命力的缠绕，在有限的时间里延续，像一棵树一样，越来越茂盛。城市场景占领的生活，实现隧道需要遗忘它。